11月初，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在一场公开活动中，就台湾地区问题发表强硬言论，声称日本将不排除军事介入的可能，不仅挑战一个中国原则，还试图用对华强硬来转移国内低迷支持率和经济困境。但事情并没按他的预想发展，中国迅速出手，从外交、军方到海警三线同时发力，不仅把信号发给了日本，也把压力压回了东京。而高市本人反倒被民众催促下台，石破茂更是重新走上政坛，开口就是批评。这场风波到底是谁在赌？高市早苗的言论一出，中国方面的反应迅速，先是外交部多次公开场合明确表达抗议，强调台湾地区问题是中国的核心利益，任何外部势力都无权干预，语气和频率明显加强，尤其是连续几日内密集发生，透露出一个信号：中国不打算淡化处理。与此同时，中国国防部在例行发布会上用更直接的语言回应了日本首相的言论，直言中方有足够的能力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这种表态是一种有分量的战略警告，它不只是回应高市，更是对日本整个政治风向在对华问题上越走越远的一种敲打。最实际的动作还要数海警。11月16日，中国海警舰艇乘编队进入钓鱼岛海域展开巡航，行动时间、路线、执法内容都在中国海警局官网上公开披露。这不是一次偶发的象征性动作，而是一次常态化、计划性的海域管控行动。钓鱼岛一直是中日之间的敏感点，这次中方用在海上走一圈的方式，把自己的主权立场摆在了明面上，也让日本方面难以回避现实。中国的这三步棋节奏紧凑，目标明确，既回应了高市的挑衅，也借机重新明确了中国在东海与台海问题上的底线。看似是一次外交兑现，背后却是一次完整的战略信息传递。中方不会对挑衅沉默，更不会任由外部势力在核心利益问题上试探水温。高市早苗的政治算盘没打对，高市的对华言论在国际上引起关注，在国内却是另一番景象。日本民众并不像他预期的那样买账，反而很快出现了反弹。11月15日，东京关邸周边出现了连续多天的抗议活动，参与者不乏年轻人和社会团体，他们手举标语，要求高市为破坏中日关系、制造地区紧张负责。这些抗议并非临时起意，而是对他上任以来一系列政策失误的集中不满。经济恢复缓慢，物价持续上涨，再加上这次外交引火，民众的情绪很快被点燃。不仅如此，高市在党内的处境也开始变得微妙。自民党内一些资深议员和地方组织对他的领导方式表示质疑，尤其是他在外交事务上单边冒进的做法，被认为未经过充分协商。更现实的是，中国这一轮三线反制带来的压力，不只是外交层面的口水战中，日之间原本就存在的经贸互动，在这段时间出现了明显的低潮，一些原定的政商交流活动被迫延期，多个中资企业代表团暂停赴日行程。对依赖出口和投资的日本经济来说，这样的信号再清楚不过了。高市原本想通过对中强硬来巩固保守派支持，同时转移国内施政问题的视线，但中国的反应及时，节奏紧凑，打乱了他的政治节奏，而国内民众和政坛的反应更直接将他推向了被动挨打的位置。这场冒险操作最终让他陷入了一个两面不讨好的局面。就在高市风波持续发酵的同时，一个熟悉的政坛面孔重新出现在公众视野。石破茂，这位以理性务实著称的前首相，公开对高市的对华政策明确表达了不同意见。石破的发言一针见血，他指出日本在处理涉华问题上应保持战略模糊，而非在敏感议题上直接碰撞。他认为，日本并不具备与中国在地缘和军事实力上进行直接对抗的条件，任何将日本安全政策与台海局势直接捆绑的做法都是危险的。这番话虽然语调平和，但在当前日本政坛的气氛中，无疑是一种逆风发生。而石破的出场更像是一种纠偏信号，他并未直接要求高市下台，但他的话已经让党内外重新审视日本对华政策该走哪条路。中日关系的稳定不仅关乎安全，更影响日本的经济恢复。在经历疫情和经济萎缩的几年后，日本迫切需要稳定的外部环境，而非制造新的外交摩擦。在这个关键节点，石破茂的回归不是简单的老将回朝，而是在喧哗的政治氛围中注入一剂清醒剂。他的声音代表着一部分日本政治力量的思考，是继续走激进路线，还是重新回到务实和克制的轨道上。高市早苗这次在涉华问题上的强硬发言，原本是他试图巩固权力、扭转颓势的一步棋，但现实告诉他，这种高风险的政治投机，在面对成熟理性的国家和复杂多变的国际局势时，很容易反噬自身。中国三线并进的反制手段，既表达了立场，又展示了行动力。对日本来说，这不仅是一次外交碰壁，更是对内部政治逻辑的一次反思。而石破茂的出山，正说明日本内部仍有理性力量在发生，提醒政治领导人不要为了短期的选票和政治得分，把国家带入更大的不确定性。
11月17日，德国副总理兼财政部长克林拜尔在北京与中方进行一场会谈后，带走了一份厚厚的联合声明，包含27条具体共识。与此同时，欧盟内部却低调地发布了一项不太起眼的内部通知，要求各国外交人员在与中国交流时注意措辞，尽量避免过于刺激的说法。这种前后脚的动作就很有深意了。德国为什么此时对中国释放出这么明确的合作信号？欧盟又为何突然语气变软？克林拜尔这次来北京，最后谈成的不是泛泛而谈的高层互动，而是一张实用性很强的合作清单。从反对贸易限制到金融领域的对接，再到数字技术、绿色能源、教育交流，涵盖了几乎所有中德双边合作的重点领域，而且每一项都设定了明确方向。用他自己的话说，这是一次针对现实挑战展开的务实合作。实际上，德国这么做并不突然。回看过去这2年，德国国内已经出现越来越多反思声音，尤其是在欧洲喊出对华去风险口号的背景下，德国制造业界的压力越来越大。德企高层不断对外表示，在中国的业务是他们全球布局的关键板块，根本不可能轻易撤离。德国的汽车、化工、工程设备等产业在中国市场的份额和利润不是别的市场能轻松替代的。德国政府也清楚，和中国之间的经济纽带不是哪个政治理念说断就能断得开的。这次共识中的一个重点就是反对贸易保护主义，这一点等于是德国在用行动回应欧盟内部那些鼓吹脱钩的声音。而在资本市场合作这块，双方也决定推进金融监管沟通机制，给两国企业在融资方面开辟更顺畅的渠道。这种层级的金融合作，以往在中欧之间是相对谨慎的内容，现在却被放到了桌面上，说明德国已经不想再拖泥带水。其实德国的务实态度并不难理解，能源转型、数字升级、产业链稳定，每一项都离不开中国的合作。德国的决策层也明白，现在这个世界不是靠站队就能解决问题的时代了，现实摆在眼前，谁也不想被理想主义拖后腿。就在克林拜尔北京会谈结束当天，根据消息，欧盟要求各国外交人员在对华发言时克制用词，不要再使用容易引发紧张的语言。但这个通知不是出于风度，更不是突然转性，而是欧盟正在被现实一步步逼着修正说话方式。过去2年，布鲁塞尔对华政策明显偏向政治化，动不动就把制度对抗挂在嘴边。但这种调门越高，欧洲自己越显得力不从心。尤其是中国自2025年起对稀土和某些关键原材料加强出口管控之后，欧洲很多企业才真正意识到，供应链并不是可以随意搬家的。去风险说的容易，真要动起来才发现风险反而更大。以荷兰限制中国企业安氏半导体为例，当时布鲁塞尔鼓掌叫好，但没过多久，全球芯片价格上涨，连德国的大众汽车生产线都受到影响。再一看，美国和日本在芯片领域也开始抢资源，欧洲才发现自己被晾在一边。这么一来，欧盟对中国强硬的立场反而成了搬石头砸自己脚。还有一个现实是，中国市场的吸引力依然巨大。德国商会的调查显示，大多数德企仍然把中国看作未来最重要的市场之一。在能源、汽车、化工等多个行业，中国的技术和产能优势是实实在在的。欧洲企业不是没想过多元化，但一算账，替代成本高到离谱。最关键的是，美国在特朗普回归白宫后，政策一再转向保守，连对传统盟友也毫不客气。通胀削减法案让欧洲新能源产业步履维艰，欧洲这才意识到，如果一味听华盛顿的，自己迟早会陷入战略被动。所以被现实打脸之后，欧盟才开始意识到该收收语气了。德国这次的对华动作已经不仅仅是双边关系的一次推进，更可以看作是为欧盟整体政策打了个样。克林拜尔在北京公开表示，希望中德合作能为当今世界的复杂挑战提供解法。这句话听上去像是外交辞令，其实藏着德国对国际局势的判断。在当下的大环境里，搞对抗只会让欧洲陷入更深的泥潭，合作才是唯一能保住自己位置的办法。德国的这套逻辑其实很清晰，他不愿在大国博弈中被迫选边站队，更不想因为短视的政治口号伤害自己的经济根基。作为欧盟最大的经济体，德国的政策动向具备很强的风向标意义。如果德国开始强调去意识形态化的交流方式，其他国家很难装作看不见。问题在于，布鲁塞尔内部是否愿意跟上这条路线。目前，欧盟的对华政策仍然被一些政治精英主导，他们更愿意用价值观来框定外交方式，而不是现实利益。但一味高举价值观外交的旗子，已经让欧盟在全球事务中逐渐边缘化。中美博弈加剧，中东战火不断，非洲局势复杂，而欧盟在这些问题上话语权越来越弱，再不调整方向，恐怕连自己都保不住。
中德这次的合作模式恰恰提供了一条新思路，不靠口号，不搞对抗，而是围绕实际问题找交集。不管是能源转型、数字基础设施，还是中小企业合作，这些领域的共识越多，冲突的空间就越小。这种从务实出发的外交方式，或许才是真正值得推广的欧洲战略。这场语言转弯和合作清单的前后呼应，其实标志着中欧关系正处在一个重新定位的关键阶段。德国已经迈出了第一步，用实际行动表明，一个大国不必靠口号来维持外交存在感，而欧盟也到了该认真审视自己地位和选择的时候。11月7日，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公开场合表示，日本不排除在台海冲突中出手协防台湾。这番表态一出，迅速在国际社会掀起波澜。10天内，不仅国内舆论批评不断，国际上也开始出现质疑声音。他本人却态度强硬，始终没有就此道歉或澄清。11月17日，联合国终于出面，秘书长发言人明确表示，日本此类行为若付诸实践，将被视为侵略。中国有权依据联合国宪章第51条行使自卫权。联合国一句话定调，台海是中国的家事，外人别想插手。而本次声明不仅回击了日本的政治试探，也揭开了更深层的问题。日本右翼正在一步步挑战战后秩序。高市早苗的这番表态，虽然在形式上只是一次讲话，但其背后的政治信号相当明确。他不仅公开挑战一个中国原则，还暗示日本可能动用军事力量干预台海局势。这种说法已经远远超出了外交层面的关切，而是直接触碰了中国国家主权的核心底线。要知道，日本战后一直奉行专守防卫政策，也就是不主动发动战争，不干涉别国内政。但近年来，日本政坛内部，尤其是右翼势力越来越频繁地讨论修宪、扩军、主动防御等话题。高市的言论放在这个背景下，就不难看出其真实意图。他不是在失言，而是在试探国际社会的反应，看日本是否可以突破战后体制的束缚，在亚太地区重新获得战略主动权。日本在2战战败后，通过波茨坦公告和开罗宣言等国际法律文件，已经被明确限制其军事能力。台湾地区的归属也早就划归中国，这些历史文件是战后国际秩序的一部分，不容随意更改。而联合国在1971年通过第2758号决议，明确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唯一代表全中国的合法政府，这一立场至今没有动摇。也就是说，无论是站在中方自卫的立场上，还是从国际角度来看，台湾地区问题都不容外力干涉。高市的讲话之所以引发轩然大波，不仅因为他身份是日本首相，更因为这番话背后的政治方向。因为他的表态看似激进，实则是日本政府内部某些人长期主张的公开化。从近年来日本不断增加防卫预算，到与美国在地区安全上的深度捆绑，不难发现，日本正试图摆脱和平国家的外衣，向正常军事国家转型。而台海问题成了他们尝试打破国际约束的切入口。面对高市的表态，中国外交部第一时间表达了严正立场，指出日本干涉台海属于严重挑衅。然而，这一次不止中国发声，联合国也罕见地给出了明确回应。11月17日，联合国秘书长发言人迪亚里克明确指出，联合国的立场从未改变，台湾地区属于中国，并强调任何国家若对中国发起武装攻击，中国有权采取自卫措施。这种行为在国际法中是被承认和保护的。这番话的分量不轻，它不是一份外交声明，而是对高市言论的法律回应。说白了，联合国是在告诉全世界，如果日本真敢把这番话变成行动，那就是侵略。中国若因此自卫，合法合理。这不是联合国第一次表明类似立场。在过去几十年中，联合国对台海问题的立场始终一致，坚持一个中国，反对外部干预。1971年通过的联大第2758号决议，是联合国历史上最具代表性的主权确认文件之一。它不仅明确台湾属于中国，也终结了台湾地区所谓国际代表权的争议。从那一天起，中华人民共和国就被国际社会普遍视为中国唯一合法政府。高市的言论之所以引发联合国出面回应，并不仅仅因为他是日本首相，而是因为他的说法挑战了这一国际共识。如果国际社会对这种行为听之任之，那不仅是对中国主权的打击，更是对联合国权威和国际秩序的一次公然破坏。更值得注意的是，联合国这次还特别提到了侵略这个词，这在联合国文件中并不常见，除非事态严重，比如1990年伊拉克入侵科威特时，把日本可能的台海军事干预与侵略挂钩，说明联合国已经把这件事上升到地区安全和全球稳定的层面来看待。高市早苗的这番讲话，其实是日本右翼政治力量长期积累下来的一个集中爆发点。从修宪呼声高涨，到不断提高军费开支，再到频繁与美国举行联合军演，日本正在悄悄改变自己战后和平国家的定位。他的表态只不过是把这些长期酝酿的动作说了出来而已。在过去几十年里，日本一直靠着和平宪法、
在国际社会中塑造出一个负责任国家的形象。但从2021年开始，日本防卫预算年年增长，对外军事合作也越来越频繁，尤其是在台海问题上，日本政客不断发出担忧、介入支援台湾等声音，不断模糊中日之间主权边界的认知。这种言论和行动背后的逻辑非常清楚，他们认为中国崛起之后，日本在亚太的影响力被边缘化，于是试图通过军事扩张和地缘干预找回存在感，而台海问题正好成了他们在军事化的借口。更让人担心的是，这种思路不只是日本内部的少数看法，在美国的战略推动下，日本在所谓印太战略中扮演越来越重要的角色，被视为遏制中国的前沿阵地。美国在日本部署导弹系统，加强军事基地建设，这一系列动作为日本右翼提供了底气，也让他们觉得可以在国际舞台上试水更多敏感议题。但这种回潮不是没有代价的。亚太地区其他国家，尤其是韩国、东南亚国家，对日本重新拥抱军力的趋势其实早已心存疑虑。不少国家民调显示，对日本扩张军事力量的担忧远高于对中国的区域影响力。在这些国家眼中，日本过去的历史还未彻底清算，现在又企图重走老路，这种历史包袱让人难以放心。中国在这场风波中之所以反应坚决，不仅是为了捍卫主权，更是为了维护整个东亚的稳定结构。这片土地经历过战争的苦难，更不愿意看到有人打着安全的幌子，破坏来之不易的和平。高市早苗的一句协防台湾，说穿了不只是一个国家的外交立场，而是日本右翼势力试图突破战后格局的真实野心。联合国的及时回应则再次划清了国际社会的基本底线，台湾地区属于中国，台海事务不容外部干涉。更重要的是，战后形成的国际秩序正在面临新的挑战，而这一次，挑战者不是新兴国家，而是曾经的战败国。台海问题一直是中国的红线，任何外部干涉都被视为对我国主权的重大威胁。11月7日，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的言论引发了中日关系的剧烈波动。在国会众议院预算委员会会议上，高市公开表示，台湾有事已经构成日本行使集体自卫权的存亡危机事态，并且暗示日本可能会用武力介入台海。这番话无异于火上浇油，很快引起了中国方面的强烈反应。外交部很快做出回应，表示如果日本干涉台海事务，就等同于侵略行为，中国一定会给予有力回击。中国的态度十分坚决，对日本干涉台海问题表示坚决反对，并且警告说，日本如果再有类似行为，将会受到中国强有力的反制。中国的态度已经由以前的战略模糊转为战略明确，任何一种形式的日本军事干涉都被认为是对中国主权的侵犯，不允许有任何偏差。中国媒体表示，若日本继续进行军事行动，那么结果必然是压倒性的失败。该警告除了口头上的反制之外，背后还隐藏着中国在此问题上强大的决心和意志。但是这一次，中国并不是一个人在战斗。俄罗斯作为与中国在各个领域都有密切合作的战友，此时也站了出来，发出了强烈的警告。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明确表示，俄罗斯不会允许任何人对千岛群岛的领土归属提出质疑，南千岛群岛属于俄罗斯，日本的任何否认都是徒劳的。俄罗斯代表立场，不再同日本就和平条约进行谈判，表明了对日本态度的坚决反对。这一表态无疑给已经紧张的局势增添更多的复杂性和危险性。俄罗斯强硬的态度显然就是对日本不恰当言论的强烈回应，同时也是给日本发出警告，不要在台海问题上做出任何越界的行为。俄罗斯此次行动的战略目的十分清楚，即加强同中国的关系，依靠中日两国共同施加压力，实现对日本的战略包围。台海问题本来就是中日两国的核心利益所在，再加上俄罗斯的介入，使得该问题的复杂性又增加了一层。俄罗斯的加入从军事和政治上加大了台海局势的紧张程度，也将中日之间的外交对抗推向了新的高度。中俄合作使得日本在台海问题上进行军事干预变得更为困难，即使日本在右翼势力的支持下有所行动，其行为所造成的国际后果也会非常严重。俄罗斯强势表态之后，国内的反应很快，而且很明确。中国外交部除了强烈谴责高市早苗的言论外，还向中国公民发出旅游警示，提醒他们近期不要去日本旅游。中国的媒体也发出警告，如果日本再挑衅的话，台海问题就会成为中国的一条绝对红线，其后果必然是日本外交的失败。俄罗斯的介入以及中国强有力的反制，给日本造成了很大的外交压力。现在，中国对日本的反击言论已经不止一个，俄罗斯强硬的态度也让日本的外交处境更加孤立。俄罗斯对于日本在领土争端上强硬的态度，显然就是对日本在台海问题上可能采取的行动发出的一种强烈的警告。俄罗斯除了坚定地维护千岛群岛的领土主权外，还明确表示不再同日本进行任何形式的和平条约谈判，使日本在中俄两国夹击之下，处境越来越难堪。
同时，在国内对于高市早苗的态度上也存在不同的声音。前首相鸠山由纪夫、立宪民主党党首野田佳彦等人都公开表示，高市的言论会引发中日之间无法调和的紧张关系，甚至会加大两国之间的外交摩擦。鸠山由纪夫还表示，高市的立场会使得中日关系进一步恶化，并且还会对日本在国际社会中的形象和地位造成影响。反对的声音来自日本的民主党派，也代表了日本政府内部一部分人的声音，给高市的立场埋下了很大的政治隐患。在此情况下，俄罗斯对中国来说更具有战略上的好处。俄罗斯就这个问题做出明确表示之后，加深了中俄之间合作的程度，并给日本带来了强大的外交压力。战略联动也给日本的外交带来了更大的麻烦。在台海问题上，中国必须对日本的挑衅保持谨慎，而俄罗斯的强硬立场也让日本在处理国际关系时不得不更加小心。随着台海局势的持续恶化，国际社会也越来越重视该地区是否会成为全球军事冲突的导火索。中国、俄罗斯、日本三足鼎立的局面使该地区安全形势更加复杂和危险，特别是俄罗斯与中国两国力量的联手之下，日本便要面对来自两方面的压力。未来台海局势能否得到有效的缓解，要看日本在面对中国和俄罗斯联合的压力之下，是否能做出理性的选择。如果日本坚持目前的立场，并采取更为挑衅的行动的话，那么中国会给予强有力的反制，甚至还会受到俄罗斯的打击。随着台海局势越来越紧张，国际社会对于这个问题的关注也会越来越深。任何进一步的军事冲突都会给整个地区带来很大的不确定性和风险。高市早苗的言论短期内可能会得到一部分国内的支持，但是他能否承受来自国内外的巨大压力，在中俄两国的联合反击之下坚持自己的立场，将会决定日本在台海问题上未来的走向。台海问题已经不再是一个简单的两国之间的斗争，而是成为了大国博弈的一个重要环节。任何一个国家的错误决策都会使整个地区的局势更加紧张，此时国际社会的关注和调解会成为使局势缓和的重要因素。最近德国在外交上的一些举动让大家都觉得挺意外的，居然敢直接对中国开刀，没成想中方给了他一个噩耗。11月12日，德国议会竟然把台独分子沈伯洋请到听证会上来，还给了他发言的机会。此举无疑侵犯了中国的根本利益，直接触怒了中国。沈伯洋不但公开支持台独，而且在台湾地区政界和学术界都有多年活跃的经历。今年10月，他因涉嫌分裂国家罪被大陆公安立案侦查，挑衅行为已经触碰到了中国不可逾越的红线。德国议会接待了沈伯洋之后，德国财政部长拉尔斯·克林拜尔就宣布了11月17日访问中国，举行中德经济高层对话。德国的外交节奏以及这一系列反差很大的行动让人摸不着头脑。德国财政部长在接待了台独分子之后，急急忙忙地安排访华，好像想修补和中国之间的裂痕。这一系列反常的操作也使得外界纷纷猜测，德国是想修复与中国的关系，还是另有隐情。从德国对华政策的角度来看，近几年来德国对华政策的摇摆不定，使得中德关系变得十分紧张。另一方面，德国企业界十分希望与中国开展深入的合作，中国市场对德国经济具有重要的意义。德国制造业也明白，没有了中国市场，就等于失去了未来的发展动力。但是另一方面，德国政界越来越受意识形态的影响，尤其是与美国的关系，使德国在对华问题上常常出现前后不一的情况。德国政府一边重视经济合作，另一边又在政治上过分依靠美国，这样的矛盾态度，最后造成了中德之间的信任危机。此次德国财政部长的访问很敏感。据报道，克林拜尔此次访问的目的，除了加强中德经济合作之外，也是向中国传达一种稳定的合作关系。德国政府明白，一旦失去中国市场，德国制造业以及德国经济复苏都会受到严重的影响。近几年来，德国在全球经济中所占的地位在不断下降，而中国作为世界第二大经济体，其市场对德国的制造业来说非常重要，而且很多德国企业在华设立了重要的生产和销售中心，中国已经成为他们全球供应链中不可缺少的一环。在此背景下，德国政府自然也希望与中国的经济关系更加稳定，从而给本国企业带来更多发展的机会。在当前全球供应链危机的背景下，德国企业越来越依赖中国市场，这也使得德国政府不得不重新审视与中国的合作关系。但是接待台独分子沈伯洋，无疑使中德关系陷入困境。中国政府对此做出的反应很快，而且很强烈。11月14日，国台办发言人陈斌华明确表示，沈伯洋等人越是挑衅，大陆就越会采取坚决反击的措施。对于德国的做法，中国也发出了警告，不允许任何人挑衅中国的利益，尤其是台湾问题。此时德国政府内外的压力都很大，
国内企业依靠中国市场，但是政界在美影响之下，多次偏离独立的对华政策，德国的摇摆越来越明显，中德关系的稳定性也逐渐被削弱。德国能否在接下来的外交策略上做出明确且清晰的政策表态，将会直接影响到中德未来合作的空间。11月17日，克林拜尔的访问如期进行。这次他与中国的副总理何立峰的会谈，也成为了德国外交政策中的一环。这次对话并不简单，它不仅是中德经济合作的延续，更是德国试图通过一系列经济对话和合作，来缓解德国国内和对外的压力。图山东港口、青岛前湾港作业繁忙，场站堆放着集装箱。德国政府虽然对中国经济市场有较大的依赖，但在政治上仍然受美国影响。在很多国际问题上都出现了矛盾和不一致的情况。克林拜尔此次访华，除了经济合作之外，更深层次的目的就是向中国传递出稳定合作的信息，希望得到中国的理解和支持。但是接待台独分子沈伯洋显然给中国政府造成很大的麻烦。中方一直强调台湾问题是中国的重大利益，任何有关台湾地区的政治行为都会触及中国不可逾越的底线。德国如果还想与中国保持良好的关系的话，就必须清楚地认识到哪些是不能碰的底线，尤其是台湾地区问题。中德关系的未来取决于德国是否能在政治上做出明确的表态，向中方表明德国在此问题上的立场和行为不容挑衅。此时德国政府的压力自然更大。除了中国强硬的回应之外，德国国内的政治博弈和经济利益博弈也让对华政策变得更复杂。尤其在全球经济不确定性增加的情况下，德国政府急于恢复中德高层对话，希望通过经济合作的加深来抵消政治上存在的分歧。中方的态度很明确，合作可以深入，但是前提是要建立在互相尊重、互相理解的基础上。德国若在台湾问题上继续态度摇摆，中德关系就很难回到以前的稳定状态。此次德国财政部长访华的关键之处在于是否能够通过这一场高层对话，拉近两国在经济领域的合作关系，缓解德国在政治上对中国的误解和疑虑。但是德国在政治上是否能做出明确的表态，怎样在国家政治利益和对华经济利益之间取得平衡，将会决定中德关系的发展方向。如果德国继续在经济上依靠中国，但又在政治上不断挑衅，那么中国就很难再容忍这样的矛盾行为了。中德关系的未来必然不会一帆风顺。德国要想在华继续取得发展机会，就必须明确自身的对华态度，表明哪些事情是绝对不能触碰的，否则中德之间的裂痕会越来越大，两国的合作也会越来越受限制。未来德国是否能在外交舞台上重新审视他对华的政策，并做出理性的、明确的改变，将会决定两国合作的未来走向。2025年眼看就要翻篇了，日本的防卫预算又毫无悬念地创了个历史新高，这钱烧的连大洋彼岸的美国看了都得感慨一句够拼。东京街头的这份热血似乎正随着日元汇率的跌宕起伏，一同被注入到了自卫队的枪炮船舰里。这副磨刀霍霍的架势，明眼人都看得出，日本这是铁了心要挣脱战后的束缚，彻底当一个正常国家。可问题来了，这身新练的肌肉真要到了掰手腕的那一天，能不能和旁边块头越来越大的解放军匹敌呢？很多人一提到日本的军事实力，脑子里第一个蹦出来的就是他的海上自卫队。不得不承认，这支舰队确实是日本的门面担当。放眼全球，除了美国海军，能跟他叫板的都没几个。尤其是那几艘准航母出云号和加贺号，经过这几年的精心魔改，已经能稳稳当当的起降从美国买来的 F-35B 战斗机了。到了2025年底，加贺号的第二阶段改装也基本完工，这意味着日本随时能拉出2支具备轻型航母战斗力的特混编队，再加上那些被誉为亚洲最强盾舰的摩耶级、爱宕级驱逐舰，上面装备的标准3反导导弹，理论上连大气层外的弹道导弹都能去够一够，更别提他那支常年稳居世界前列的反潜机队和水下不吭声的苍龙级大鲸级潜艇了。这套阵容摆出来，确实显得兵强马壮，颇有几分东亚最强海上战力的派头。可战争这东西，从来不是纸面上舰艇对舰艇、飞机对飞机的简单加减法。日本的这套豪华阵容看似无懈可击，却有一个与生俱来的软肋。它的整个作战体系从设计之初就是作为美国第7舰队的金牌辅助来打造的。它的任务是织一张绵密的反潜网，撑一把坚固的防空伞，在美国这把主攻长矛的指挥下协同作战。换句话说，它是一面顶级的盾，但能不能当好一把独立的矛，就要打上一个大大的问号了。它的一切优势都建立在一个前提上，有美国在背后撑腰，并且战场就设定在日本周边那1亩3分地。一旦战线拉长，或者对抗强度超出了预设，这面盾牌还能不能护住自己就不好说了。我们再把视线转到解放军这边，
这些年，中国海军的发展速度用下饺子来形容都显得有些保守了。到了2025年，福建舰航母经过几轮海试，舰载机电磁弹射起降的画面早已不是什么秘密，距离形成完整战斗力仅一步之遥。这意味着解放军海军已经手握3支航母编队，从滑跃起飞到电磁弹射，实现了代际跨越。更关键的是，航母身边那些带刀护卫也完全不是一个量级了。被外界称为万吨大驱的055型驱逐舰，其数量早已让日本的90舰队相形见绌。这种巨舰不仅吨位更大，其垂发单元的数量和兼容性也远超日本的宙斯盾舰，既能防空反导，又能对陆对海发起猛烈攻击，是个不折不扣的全能选手。真正让日本感到芒刺在背的，还不是这些看得见的舰艇。解放军的武器库里有一张让任何对手都不得不掂量再三的王牌——火箭军。这支部队的存在几乎从根本上改变了西太平洋地区的军事平衡。当日本还在为自己的标准负3拦截试验成功而欢呼时，解放军这边直接给你端上来一道高超音速大餐。无论是让航母战斗群时刻提心吊胆的东风 21D、东风26，还是飞行轨迹飘忽不定，末端速度快到现有防空系统几乎无法反应的东风17，这些快递的存在让日本引以为傲的宙斯盾防御体系瞬间就显得有些力不从心。这就好比一个武林高手，剑法再精妙，也架不住对手直接从百里之外用独门暗器锁定你，你的剑还没出鞘，战斗可能就已经结束了。当然，任何一场现代冲突都绕不开那个房间里的大象——美国。美日安保条约白纸黑字的写着，但这并不意味着一旦有事，美军就会不计代价的卷入。华盛顿的算盘珠子拨得比谁都精，条约是张纸，可真要让成千上万的美国大兵拿命去填，一个可能演变成世界大战的坑，任何一位美国总统都得夜不能寐。尤其是在经历了全球经济动荡和国内政治极化之后，美国民众是否还愿意为盟友两肋插刀？答案恐怕并不乐观。更何况，与一个拥有完整工业体系、庞大经济体量和核武库的对手进行全面战争，其后果是美国也难以承受的。因此，美国的介入更可能是一种威慑、制裁和有限度的军事支持，而非想象中的总动员。这种有限介入的力度和速度是否足以扭转战局，本身就是个巨大的未知数。战争打到最后，比拼的不仅仅是武器装备的先进程度，更是国家的战争潜力和工业底蕴。这一点恰恰是日本最大的短板。日本是一个资源极度匮乏的岛国，石油、天然气、铁矿石等几乎所有工业原料都依赖进口。它的海上生命线一旦被切断或受到严重干扰，整个国家的战争机器就会迅速熄火。这就好比三国时的马谡守街亭，地势在险要，一旦被断了水源，最后也只能是全军覆没。日本的能源和原材料生命线就是它的水源。反观中国，拥有世界上最完整的工业门类，是全球唯一拥有联合国产业分类中全部工业门类的国家。其庞大的造船能力、钢铁产量和制造业规模，赋予了它在长期消耗战中无与伦比的韧性。和平时期1年下水一个舰队的能力，在战时只会变得更加恐怖。所以，回到最初的问题，一旦开战，日本的实力能否与解放军匹敌？如果把匹敌理解为在某些特定领域、特定时机下，利用自身优势给解放军造成巨大麻烦，答案是肯定的。日本海上自卫队几十年积累下来的专业素养和技术优势不容小觑，尤其是在反潜和协同作战方面，它依然是世界顶尖水平。但如果把匹敌理解为进行一场全面、高强度的国力对抗，并有希望赢得最终胜利，那答案恐怕是否定的。解放军在体系完整性、战争潜力、战略纵深和非对称打击能力上，已经对日本形成了难以逾越的优势。说到底，日本如今的种种动作，希望通过提升军备，增加对手介入的成本，从而达到不战而屈人之兵的威慑效果。别看东京的鹰派政客们天天叫得欢，他们比谁都清楚，真到了掀桌子的那一天，自己手里捏着的或许是一副能打出漂亮开局的好牌，却远不是能赢下整场牌局的王炸。这盘在西太平洋上的大棋，远比在地图上画几个箭头要复杂得多，每一步都牵动着无数根看不见的线。高市早苗恐怕万万没有想到，在他派遣被外界视为弃子的官员来华试图灭火之后，等来的不是预想中的谅解，而是中国立场更为强硬的转变，并且雷霆出手，又迅速叫停了2件关乎两国关系根本的大事。这场由他亲手点燃的烈火，正以始料未及的速度反噬日本自身。11月7日，在国会众议院预算委员会上，高市早苗公然抛出了他蓄谋已久的险恶论调。
他宣称，倘若中国大陆对台湾采取军事行动，此举可能构成日本行使集体自卫权的存亡危机事态。这番言论无异于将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这句包藏祸心的一语堂而皇之地搬上了日本的最高议事殿堂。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口误，而是一次精心策划的政治豪赌。高市早苗企图通过踩踏中国核心利益的红线来换取国内右翼势力的支持，为自己的政治野心铺路。消息传出，中方第一时间通过外交渠道向日方提出严正交涉，要求其立即纠正错误。然而，面对中方的严正警告，高市早苗非但没有丝毫收敛，反而在11月10日的国会答辩中摆出了一副桀骜不驯的姿态。他坚称自己的言论符合日本政府看法，并且斩钉截铁地表示无意撤回或取消。这种顽固与傲慢彻底暴露了日本一些政客在历史问题与台湾问题上的危险认知，也彻底激怒了中国。眼看局势一步步滑向失控的深渊，东京方面开始感到一丝不安。他们似乎意识到这次玩火玩得有点过头了，为了给急剧降温的中日关系找个台阶下，他们决定派人来华沟通。于是，日本外务省亚洲大洋洲局局长金井正章便领受了这样一个看似重要，实则尴尬的使命。11月17日，金井正章的身影出现在北京。从他踏上中国土地的那一刻起，此行的结局似乎就已注定。日方天真的以为派来一位事务级官员，说几句高市言论不代表政府立场的场面话，再表达一下希望不影响人员交流的美好愿望，就能把这盆自己泼出去的脏水给收回来。更有甚者，金井正章此行还带着一个荒唐的任务，向中方告状，要求处理中国驻大阪总领事薛健的所谓不当言论。这种颠倒黑白、倒打一耙的做派，着实令人啼笑皆非。他们显然低估了中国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决心，也错判了中方此次反击的力度。中方外交部门的回应清晰、坚定，不容置疑。中方强调，日方必须立即反思纠错，收回错误言论，停止在涉华问题上制造事端。所谓的沟通变成了一场单方面的训话。金井正章此行非但没能为紧张的局势降温，反而亲身感受到了中方前所未有的强硬立场。他像一枚被投石问路的弃子，不仅没探到底，反而被中国展现的坚定决心撞得晕头转向。就在金井正章在北京坐着冷板凳的同时，中国的一系列反制措施已经悄然展开，并且力度一次比一次大。早在11月13日，中国外交部副部长孙卫东便紧急召见了日本驻华大使金山宪治，当面向其提出了最严正的交涉。这在外交层面是仅次于驱逐大使的严重警告。孙卫东副部长明确警告日方，必须恪守对中国的承诺，否则中日关系将遭遇难以估量的损害。这记重拳打得日本大使馆措手不及，但他们没有想到的是，这仅仅是一个开始。中国的立场已经变了，不再是停留在口头抗议的层面，而是用实际行动告诉日本，挑衅就要付出代价。紧接着，第一件被叫停的大事发生了。11月17日，也正是金井正章抵达北京的当天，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在例行记者会上公开确认，鉴于高市早苗的错误言论严重破坏中日关系政治基础，恶化民意氛围，中方决定暂停发布计划中的中日关系联合舆论调查结果。这个联合舆论调查多年来一直是衡量两国国民情感与相互认知的重要风向标，它的暂停传递出一个极其明确的信号：既然你的所作所为已经严重伤害了中国人民的感情，毒化了两国民间交往的空气，那么我们也没有必要再粉饰太平，去发布一份必然会很难看的数据了。这等于直接撤掉了中日关系赖以维系的一块重要基石——民意基础。没有了民意的支持，任何高层的互动都将成为无源之水、无本之木。然而高市和他背后的日本政府显然没有完全领会这一警告的深层含义，他们或许还沉浸在金井正章能够斡旋成功的幻想中。但中国的第二记重拳接踵而至，打得更准更痛。第二件被叫停的事发生在了文化交流领域，几乎是与暂停舆论调查同步。中国国内的电影市场上出现了微妙的变化，备受期待的蜡笔小新、工作细胞等多部日本影片，其上映计划被悄然按下了暂停键。片方给出的解释是，这是基于市场表现与观众情绪评估后做出的审慎决策。这个说法非常巧妙，他没有直接点明政治原因，却又将矛头精准地指向了问题的核心：观众情绪。中国观众用自己的选择表达了对日本政客错误言行的愤怒。当一个国家的政客在疯狂伤害另一个国家人民感情的时候，你又怎能指望这个国家的人民会笑着走进电影院为你的文化产品买单呢？从外交警告到暂停民调，再到暂缓电影上映，中国的反制措施层层加码，逻辑清晰，步步为营。它清晰地勾勒出一条从政治基础到民意氛围再到文化商业交流的连锁反应路径。这一系列组合拳让东京方面彻底傻了眼。他们派出的弃子金井正章不仅没能带回任何好消息，
反而成了中国立场转变和行动升级的现场见证人。更具讽刺意味的是，金井正章此行还试图就中国驻大阪总领事薛健的言论向中方施压。这件事的来龙去脉，恰恰凸显了日方的双重标准和极度虚伪。事情的起因是在高市早苗发表涉台狂言之后，中国驻大阪总领事薛健于11月8日在社交平台上用日语发文，对日本右翼势力的危险图谋发出严厉警告。他在文中痛斥那些企图干涉中国内政的势力，并引用了一句带有强烈警示意味的表述：擅自伸出来的肮脏脑袋，只能毫不犹豫地其斩首的暗示不言而喻。这段话是针对日本右翼势力妄图将日本绑上台独战车、破坏地区和平的危险行径发出的正义吼声。这是一个外交官在面对大是大非问题时应有的血性和担当。然而，日本方面却如获至宝，对此大做文章。他们故意忽略高市早苗挑起事端在先，反而指责薛健总领事的言论是极其不当言论，要求中方予以处理，甚至有右翼分子叫嚣，若在100多年前就直接打过去。这种狂妄的叫嚣不仅暴露了他们骨子里的军国主义幽灵从未散去，更展现了一种令人匪夷所思的强盗逻辑。我可以放火威胁你的身家性命，但你不能对我大声呵斥，否则就是不当。对于日方的无理要求，中方根本不予理会。薛健总领事后来澄清，他的言论是针对危险的右翼势力，而非高市本人。这个澄清既坚持了原则，又在战术上显得游刃有余，让日方的炒作彻底失去了焦点。一边是日本内阁大臣公然鼓吹分裂中国，威胁地区和平；另一边是中国外交官对这种危险图谋发出严厉警告，孰是孰非一目了然。日方拿着薛健总领事的言论去找中方告状，本身就是一个天大的笑话。这一系列事件中还有一个细节值得玩味，那就是高市早苗在日本国内的支持率。就在他发表狂言之后，日本共同社的民调显示，其内阁支持率竟然达到了 69.9%， 不降反升。这个数字令人不寒而栗，它说明高市早苗的政治赌博在一定程度上迎合了日本国内日益增长的保守又轻化社会情绪。他不是一个人在战斗，他的背后有一股不容小觑的社会力量在为他撑腰，这恰恰是中国必须采取坚决反制措施的根本原因。我们面对的不仅仅是一个或几个右翼政客的叫嚣，而是一种可能将日本再次拖入历史歧途的危险倾向。对于这种倾向，任何的绥靖和容忍都只会被对方视为软弱可欺，唯有迎头痛击，用他们能听得懂的语言感受得到的痛苦，才能让他们真正清醒过来，认识到越过红线的代价是他们无法承受的。G20峰会期间，中方高层没有与高市早苗会面的安排，这一消息由外交部在11月17日确认，为这一轮的外交交锋画上了一个阶段性的句号。这再次表明，政治互信已经荡然无存，高层对话的氛围也已不复存在。高市早苗或许还在为自己飙升的支持率而沾沾自喜，但他和整个日本政府都需要明白，靠挑衅邻国、破坏地区和平换来的支持率是虚幻的，更是有毒的。它像一剂饮鸩止渴的毒药，短期内或许能带来政治上的亢奋，但长远来看，必将严重损害日本的国家利益和国际信誉。当日本的电影、动漫、商品因为政治的寒冬而在巨大的中国市场遇冷时，当两国之间的人员往来、文化交流因为民意的对立而陷入停滞时，当日本在国际舞台上因为其不负责任的言行而日益孤立时，那些曾经为高市欢呼的日本民众是否还会觉得他的勇敢值得称赞？高市早苗万万没想到，他派出的弃子带回的是中国立场全面变硬的噩耗。他更没想到，在他眼中无关痛痒的两件小事——暂停民调和暂缓电影上映，竟是中国布下的组合拳，精准地打击了中日关系的7寸。时代已经变了，中国早已不是那个任人欺凌的国度。我们有足够的善意和耐心去发展和平友好的邻里关系，但我们更有足够的决心和能力去回击任何形式的挑衅和侵犯。俄罗斯从自身在乌克兰的军事行动中积累经验，向中国传递出针对台海问题的战略见解。这种见解直指外部势力干预的核心环节，强调在实现两岸统一的过程中，美军在西太平洋的军事设施已成为不可忽视的障碍。俄罗斯的观点基于实战教训，认为如果不先削弱这些基地的运作能力，任何行动都可能面临持久外部支援的困扰。中国作为主权国家，坚持通过和平方式推动统一，但外部干涉不断升级。这种提醒有助于我们审视地缘格局的现实。美军在西太平洋部署的基地体系源于冷战时期的设计，旨在维持对亚太地区的控制力。这些基地包括关岛的安德森空军基地、冲绳的加索纳空军基地以及夏威夷的珍珠港等关键点位。他们不仅存储大量武器装备，还担任后勤补给和快速响应角色。一旦台海出现变动，美军能通过这些节点迅速投送部队和物资，形成干预链条。
俄罗斯在乌克兰面对的北约援助模式类似，那些位于欧洲的基地源源不断提供武器，导致战事延长。俄罗斯的提醒并非空穴来风，而是源于对美西方集团运作方式的深刻认识。乌克兰冲突爆发后，西方通过金融制裁和媒体控制施加压力，同时利用基地网络输送援助。俄罗斯初期未能有效切断这些外部链条，结果导致资源消耗加剧。中国在观察这一过程时，能从中汲取经验。统一台湾需避免类似陷阱，摧毁美军基地意味着中断补给线，迫使外部势力难以持续介入。这种策略强调先发制人。俄罗斯在后期调整战术时，通过打击乌克兰后勤枢纽取得局部优势，这与针对西太平洋基地的思路相符。具体到美军基地的战略价值，关岛作为太平洋司令部所在地，具备指挥整个地区行动的能力。它能起降战略轰炸机和部署导弹系统，一旦运作中断，美军整体协调将出现真空。俄罗斯在乌克兰针对类似指挥中心的打击经验显示，这种行动能显著降低敌方效率。中国导弹技术的发展为实现这一目标提供了技术支撑。东风系列导弹射程覆盖数千公里，能精准锁定固定目标。与俄罗斯使用的伊斯坎德尔导弹相比，中国武器在速度和机动性上更具优势，确保打击窗口更窄，敌方拦截难度更高。冲绳基地群是另一个焦点，这里驻扎大量战斗机和海军部队，美军依赖它维持第一岛链的控制。俄罗斯提醒指出，如果这些基地完好无损，美军能从日本方向快速增援台海。乌克兰战事中，俄罗斯面对波兰和罗马尼亚的援助通道时，未能及早封锁，导致武器源源流入。西太平洋的地理特点不同，中国本土优势允许从多个方向发起行动，通过海军和空军联合压制基地周边海空域。中国的055型驱逐舰装备先进雷达和导弹系统，能有效对抗美军舰艇群，与俄罗斯的黑海舰队在机动性上形成对比，后者因地理限制行动受阻。夏威夷作为后备基地，虽然距离较远，但担任战略储备角色，美军能从中转运物资到前线。俄罗斯经验显示，摧毁后备节点能彻底瓦解敌方补给体系。在乌克兰，俄罗斯后期针对西方仓库的打击减缓了援助节奏。中国战略核潜艇的发展增强了对远距离目标的威慑。俄罗斯的观点还延伸到多域作战层面，不仅限于物理摧毁，还包括网络和电子干扰。乌克兰冲突中，俄罗斯面对西方卫星情报时，初期处于劣势，后来通过反卫星手段扭转部分局面。中国北斗系统已实现全球覆盖，分辨率达厘米级，能为打击行动提供精确导航。中国卫星网实时性更强，支持多平台协同，摧毁美军基地需结合情报站。中国侦察卫星和无人机如翼龙系列，能提前锁定目标动态，与俄罗斯的兰花无人机在续航上更胜一筹。俄罗斯提醒中国，统一行动后可能面临西方制裁，美军基地的摧毁能缩短战事时间，减少经济损失。乌克兰战事导致俄罗斯储备消耗，中国外汇储备充足，通过人民币国际化降低美元依赖。与俄罗斯的卢布结算模式相比，覆盖面更广。这种准备源于多年积累，确保国家韧性。摧毁基地还能分化美方盟友，日本和韩国依赖这些基地安全，如果功能受损，他们介入意愿将减弱。俄罗斯在乌克兰面对北约集体压力时，未能有效分化对手。中国外交努力通过“一带一路”倡议增强区域影响力，形成对比。中国军力现代化进程为落实这一提醒提供了基础。歼20隐身战机列装数量超过200架，隐身性能和传感器融合优于俄罗斯苏57，能在空中争夺中压制美军 F-22。运20运输机载重能力强，支持快速投送部队，与俄罗斯伊尔76在效率上更优。火箭军机动发射车部署灵活，生存率高，与俄罗斯固定阵地形成鲜明差异。这种从静态到动态的转变，推动了全谱作战能力的发展。俄罗斯提醒的核心在于速战速决，避免外部基地成为持久干预工具。中国通过军演验证多域打击方案，实战化程度高，与俄罗斯的预案相比，更注重联合指挥、战略支援部队整合网络和太空力量。与俄罗斯太空军在融合度上更高，确保基地打击的保障。岛礁建设缩短后勤距离，与俄罗斯陆路依赖不同，增强了地理优势。台海统一是中华民族核心利益，中国坚持和平对话，但外部势力不断制造障碍。俄罗斯的实战洞见有助于我们评估风险。美军基地作为干预支点，如果不加以针对，统一成本将上升。摧毁基地后，快速稳定台岛是关键。中国基础设施经验丰富，与俄罗斯在顿巴斯的重建相比，更注重民生恢复。整体而言，俄罗斯的提醒揭示了地缘博弈的深层逻辑。中国在维护主权时，能通过技术进步和战略布局应对挑战。